刷落来这个事件，伫个网络顶是引起着论战。新北市邦桥一个小姐人啊，因为违规停车，警方要甲拖车。这个小姐人啊，发现了后赶紧来阻止，但是伊情绪失控，唔拿来辱骂警察，甚至甲警察来绕着伤。这个环境性地嘛夹起来，甲喷迄个辣椒水，强制来执法。上尾啊，这个小姐人啊是坐伫个涂骹大哭。原本这个小姐人啊，只要来拿罚单加拖掉费用1780元，这声爱阁加三条罪咯，妨害公务、公然侮辱加伤害罪。哎哎，好啊啦！这个警察将负责人引倒在地，原来是这个负责人不满伊的车，被人拖掉，情绪失控，伫大路边一直骂这个警察。这个负责人一直逼近远景，二爸宝，这个姓左的负责人因为到附近去买物件，违规将车停在路边，被警方拖掉。严哥，这个负责人不甘愿，一直呛这个警察，搁加这个警察绕着伤。哎，不你啊，你告就告嘛。本来这个负责人干那需要拿900元的违规罚单，加880元拖掉费，严哥因为情绪失控了，被依照妨害公务、公然侮辱加伤害罪上班。面对这个情绪失控的负责人，原警甲引导在地，想要到这个负责人医院一直甲攻击，最后这个警察用香蕉啊水甲压制。哎呀，你喷完辣椒水，你先掉了。里面有没有厕所？这个负责人搁一个涂骹一直哭。面对这款代志，原警发出家己的心声。他不卫生，我干嘛说这个？他为什么要打我？他为什么要侮辱我？我是依法行政啊，他违纪。这负责人本来只要拿罚单甲拖掉费，要过伊只冲动阻挡，唔拿车，伊原被拖掉走，还佫面对刑事责任。